10年前还愿意拜我为师吗？我直接后悔。好，好得很，傻小子。我与你的师徒缘分太浅了。人全勾勒成指纹，印在我的嘴唇，回忆苦涩的灵魂是树根。别怕，有我在。春去秋来的茂盛却遮住了黄昏，寒夜剩我一个人等。现在就是长身体的时候。其实老天对我挺好的，本来以为这辈子都没有家了。的仇恨是永远却无分。师父，我去开门。心疼我的笨，来给四季山庄送个信儿。草丛生的青春倒也过得。对啊，你听师父说。我不听。师父，你不用说了，你不要我了。唐玲，你是一个有担当的孩子，你只需要记住一句话：侠之大者，为国为民。本以为他不过是图我。本王知道了。王爷，下官告退。羽翼渐丰，又战功累累，功高盖主，此去恐怕是四面楚歌。可是到底他是我的父亲。春去秋来的茂盛却遮住了黄昏，寒夜剩我一个人。世间最毒的仇恨是永远却无分。可是你们先回去。你从未心疼我的笨。你的伤不碍事，轻伤而已。罢了，我随你们同去。代替你陪着我的十年轮。太君殿下，速速入宫。是。好啊。参见皇上。快快请起。苏王，儿臣在。今日本君召你前来抓捕东宫余孽。儿臣遵旨。这些年发生了什么？你没事吧？父皇兄，我没事吗？有时候自己都不知道活着的意义是什么。你告诉我。侠之大者，为国为民，守卫大鱼，兴国安邦。父母之仇，至亲被人害死，我没有选择的余地。这是属下发现你。师父，这幅画也是太师父画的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是我父亲。你都知道了，我就想听你亲口告诉我。只要你否认，你我之间没什么不能说。现在你知道我是谁了，各随本心，各走各的路吧。